各位同学大家好，这里是 TJ 国文电源教室。今天上是中油雇员109年加油站干部电机机械选择题的18题到34题。18题，变压器在半载的时候铁损为800瓦，那满载时候铁损为何？那这题考的是这个负载跟铁损的关系。那这个负载跟什么损有关系？负载跟的是铜损有关系。所以说，当半载时铁损为800瓦，那满载时它会影响的还是铜损，所以跟铁损没有关系。所以这一题的答案还是选800C。19题，消除直流电机电疏反应最有效的方法为何？那我们参考笔记3之3电疏反应的一个补偿方式。最有效的方式呢是这个补偿的一个绕组法，把它置于这个主磁极的极面上，就可以抵消它的电疏反应。所以19题答案选到 C。20题，直流分机发电机这个五载特性测定，场电阻逐渐增大后，然后再逐渐的变小，那所测得的这个曲线，它不会重合，那是受何者的原因去影响？我们先把这个五载曲线画出来。五载曲线呢，就是这个电压跟这个基磁电流。然后它的场电阻就是在这个地方，我们场电阻慢慢增大，理论上就从这个地方开始跑，它会慢慢的增大，然后呢再逐渐减少，理论上它应该是要这样减少回来。可是呢，我们的这个分机式发电机，我们在磁场就是在没有加电流的时候，它的这个元件中还是会有残余的东西。那个东西叫做剩磁，就是会有剩下的一个电压。所以一开始如果是0，那它回来的时候可能会残余一点点，可能是2或3，反正就是大于0。所以导致它的这个曲线呢是不会重合的。所以说这是一个什么现象？要选到 A 磁滞现象，就是会有这个剩磁自由在这个磁场的情况下叫磁滞现象，所以答案选到 A。21题，哪一种电动机在启动的时候可以在转部上串联电阻？但这个在这个13章介绍过很多次，答案要选到猪。这题就是用背的而已。22题，分机发电机的一个换向器功能为何？参考笔记2之1，直流电机构造这边有提到，这个换向器呢，就是把这个交流电变成直流电。所以22题答案选到的是 B。23题，感应电动机的一个空气系通常设计也比较小，那下列的原因何者正确？那我们要知道这个空气系呢，它跟它的一个磁阻是有关系的，所以我们的空气系越小，我们的这个磁阻 R 会变得更小。那我们的这个磁阻 R 呢，一旦变得更小，会发生什么原因？我们的会有一个损失，磁阻呢越大，表示我们的损失会越大，所以我们的损失呢就是跟我们的磁阻有关系。I 平方 R， 所以表示说你的磁阻只要下降了，我们的这个空气系的一个磁阻的一个损失就会下降。那我们的这个损失只要下降了，我们的 P 就会跟着上升。这是我们输出就会上升。那这个功率因素呢，它是 S 分之 P， 所以说我们的功率因素会随着我们的损失减少，导致功率上升，然后呢，把我们的口段西塔拉长，
所以23题答案选到的是 C。24题直流分机电动机，它的一个转举跟直通的关系为何 ？T 会等于 K phi IA， 所以 T 跟 IA 成的是一个正比，所以24题选到的是 A。25题，这个直流分机的电动机若运转分这个磁场的一个绕组，它突然断路，那它的一个电动机转速该如何反应？那我们参考一下笔记5之2这边有提到，我们的这个分机场线圈如果突然断路，表示说我们的 RF 会变成0，那我们的这个 phi-F 也会变成0，那我们的电压呢会等于 K phi n 嘛，那你的转速会等于1去除上 K phi， 那当你的 phi 变成0了，它会变成电压去除以0，那你的转速会趋近于无限大，它越转越快，所以说它会飞的，它会说这个转速会越来越快，这是选到 C。26题，使用这个2瓦特计法，然后去测量这个3项感电动机污载测验，其中一个瓦特表有反转的一个现象，其原因为何？好，那我们知道嘛，2瓦特计的公式是什么 ？P 等于 W1 加 W2，Q 等于根号3 W1 减 W2。好，那我们假设cos西塔等于1的情况。cos西塔等于1的话，是代表说 Q 会等于0。cos西塔等于1的情况，就是代表 Q 会等于0。那换言之，如何把 Q 变成0？根号3里面这边把它变成0就好了嘛。所以 W1 减 W2 会等于0，所以 W1 会等于 W2。好，这边可以理解。这是在功率因素最大的时候的情况。第二个情况呢，就是 cos 西塔等于0的时候 ，cos 西塔等于0，是就代表说我们要把哪一个？把 P 变成0嘛，所以 P 要怎么变成0 ？W1 加 W2 等于0，所以 W1 会等于负的 W2。你会发现一个情况变成一正一负。那他说有指针反转的现象，就代表说正常的指针，那如果是要顺时针，它是正的，它突然反转变成逆时针就变成负，所以表示说它有一个瓦特表变成负的情况。那这个情况是在 cos 西塔等于0的时候，那就是功率这个功率因素太低的关系，所以26题答案选到的是 A。27题3项同步发电机并联运转时，若发生感应电势值不同的情况，将产生什么情况？我们参考笔记内容17之1这边有提到这个同步发电机并联的一个条件，当电压大小不相等的时候，会产生无效环流。无效环流，那是这个有效还是一个无效呢？你会发现这个地方功率为虚功嘛，功率为虚功嘛。那虚功意思表示什么？它是一个没有电阻的一个电流。你发现它这边有一个，它是 I 会等于用 x 去除上1，所以它没有什么，它没有电阻。那没有电阻代表什么情况呢？就代表说 cos 西塔会等于0，sin 西塔会等于1，所以说它是 cos 西塔为0的一个无效环流，所以27题答案选到的是 B。
28题，B 级是单向感应电动机的 B 级线圈，它的功能是什么？关键字是什么？单向感应电动机，它的一个缺点是无法自行启动，所以我们需要用这个 B 级线圈来帮助它启动，所以28题选到的是 B。29题，某部单向变压器额定为50伏弯，2000伏特转200伏特的一个60赫兹，进行短路试验。它的这个量测它的一个满载铜损，低压测的线圈应该为多少安培？那 S 等于 VI，S 就是50K， 那它要低压测就是带200，所以这边算出来是250安培，所以答案选到 C。29题，这个直流串机电动机若将电源极性反接，其旋转方向将。那这边要跟大家补充这个串机电动机，那它就是一台万能机，那它的这个电源极性是不会因为它反接而导致它的旋转方向去做一个旋转。那如果说题目中改的是分机，分机的话，它就会变成反方向。如果是串机的话，它还是原方向所以这边可以稍微记一下。所以30题答案选到的是 A。31题，变压器开路试验，若将高压侧开路，那低压侧应该要加什么电源？那这边有提到8之1这边有提到，低压侧要加的是什么？额定的一个电压，所以答案选猪。32题，下列何者跟变压器铜损的比例成正确的一个关系？我们参考笔记8之3这个变压器效率这边有提到，铁损跟电压平方成正比，那铜损呢就是跟电流负载电流成平方正比所以32题答案选到的是猪。33题，这个感应电动机转子电流是透过下列何种方式长振？那你会发现说，你如果读书，你读完发现这4个选项都很理论、很文言文，你看不懂，那你就是从它的一个常见的名词去推断。感应电动机，你进到感应电动机这一章的时候，你学到了什么东西？你学到了转速嘛，对不对？同步转速那又称叫什么？旋转磁场嘛。所以你真的都不知道的时候，你就把那些关键字把它拿出来，然后去选择题目中拥有的。所以33题答案选到 C。34题，这个3项感应电动机的制动方法中，何者所谓的动力制动？动力制动这边有提到13/2的制动法，这边它是通路直流电在电子绕组，它又称发电制动。所以说我们要找这个有通路直流电的这个方法，所以34题答案要选猪。那如果有任何问题，都可以透过官方账号或是讨论区进行讨论。想要报名函授课程的同学，可以扫描前面的 QR code， 或是点击下方的链接进行报名。那前面我们的 LINE ID 可以加入。今天课程上到这边，谢谢各位。